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。小龙24岁，来自湖南，公司职员；小杨25岁，来自湖南，全职妈妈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那个小片里面说句话挺扎心的哎，说这个带娃娃是享清福是吧？在家啥事不干呗。哦，在家啥事儿不干，好。娃娃多大呀？8个月了。男娃女娃？男孩。哦，那个你简单的把你一天的生活跟他先絮叨两句。全职妈妈在家都干什么？来，告诉他。早上5、6点钟宝宝就醒了，怎么哄他他都不睡，然后就得一直陪着他，抱着他。然后他要是就是上厕所得给他换尿不湿，得给他洗，忙得手忙脚乱的。然后他现在还特别爱乱动，什么都做不了，反正都得陪着他，哄他睡觉，给他唱歌才能睡。然后他玩那些玩具什么都得陪着他，怕他磕着碰着，就随时都担着心，既想眯一会儿都眯不了。你是自己带还是有人帮你啊？他妈妈陪我一起带。婆婆陪你一起带。对。稍微好一点。这怎么享福呢？你试试。我是发现我们结婚以后，我在家里的地位是越来越低了。啥事都不找我商量了，他都是先斩后奏的。说说吧，原来闹的是地位低啊。比如去年那事儿他辞职，她才怀孕1个月，我也知道很辛苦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她1个月就直接向公司领导申请辞职了，都不和我商量一下。2、3天在家里，我说你怎么还不上班呢？她才告诉我工作给辞了。2、3天你才告诉我工作给辞了。他一点都不把我放在眼里了，现在。这个是辞职是个大事儿，没商量过。但这个事我也跟他解释过，是这样的，就是第1次怀孕嘛，然后孕吐也特别厉害，然后吃也吃不好，睡也睡不好，就上班整个人都是晕晕沉沉的。然后跟领导请假吧，领导总是不批，找我麻烦。然后有一次跟领导吵架，就把工作辞了。当时我就很生气，我就说了，我们是一家人，对不对？有什么事是不是跟我商量一下，不要先斩后奏。那你是这样，那我爸妈就我一个女儿，他们2个年纪也大了，想看外孙，然后让我回去，这有错吗？是啊，我是你年轻，你牺牲一下可以吗？我是没有每个月都有假，但我每个季度也有假呀。我可以有假的时候陪你一块儿回去也可以啊。而且这也是家里人共同决定让他去的，因为湖南冬天特别冷，因为孩子出生是在冬天嘛，天天在空调里面待着不好，然后说去广州暖和一些。啥家里共同决定的？就是你说是我妈决定的。你别说了，说着我就来气，你知道吗？他走了我来气，他在家里我更来气。那你是让他走还是让他在家？为什么在家里？在家干嘛？你知道吗？在家以前我回家吃饭就光吃饭，对不对？碗他偶尔洗，又是我妈洗。后来那时候结了婚之后，他就戳死我妈，蛊惑我妈。每次吃完饭之后，碗就要我洗了，我妈就说：“儿子，去把碗洗了，顺便把家务也做好。”但我纳闷了，我说咋都要我做呀？后来我才知道，都是他蛊惑我妈，让我妈去说的。怎么是我蛊惑的呢？那我跟婆婆关系好，这还有错了？这关系太好了，你男的承担点家务怎么了？你也是家里的一份子啊。是关系好，关系好到我在家里就成一个保姆了。你就刷刷碗就成保姆了。哎，你是怎么跟婆婆相处的？你教教电视机前的广大的女性朋友，就是把婆婆当成自己的妈，然后朋友一样，就一起逛街，然后一起聊天、看电视剧，然后一起带宝宝。对，就俩人是玩伴是吧？对，就一起玩呗。然后婆婆当然也要对我好，她也把我当女儿，都是互相的这种东西。她就是哄她，然后给她买衣服，花我的钱。这不应该吗？那你怎么分得那么清楚啊？全是他管着我的钱每次就哄我妈呗，说好听的呗，然后给她出去逛街，给她买衣服。哎妈，这好看，妈那好看，你给她买。其实你也想买，但是你没钱是吧？对，对。主任您不知道我有多么辛苦，每次出去旅游，我们一家3口出去旅游，2个行李箱我提着，左边他的衣服，右边宝宝的衣服。箱子底下有2件就是我的衣服了我就2件衣服出去买衣服，家里一柜子几乎都是他们俩的衣服。结婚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厉害呀，带得了孩子，管得了老公，摆得平婆婆，中国最牛儿媳妇就是你。我头一回听说带婆婆回娘家的。哎呀，不得了啊！我先说他，一会儿再接着夸你啊。做男人要大气，
挺大气的。既然银行卡都交给媳妇儿了，钱也没花到外边去，给你妈买2件衣服，你今儿在这碎碎念个什么劲啊？你就身在福中不知福。你知道多少男人期盼这样的婆媳关系？你有这样的婆媳关系，说明什么？说明你有一个懂事儿的老婆，还有一个明理的妈妈。你应该感受到的是甜蜜和幸福。你怎么会一种受气包的状态站在我面前呢？你再说我们可真哭了啊！你们是关系好的家务我们做，衣服也没了，里子面子全没了。你最爱的女人们，啊，打成一片，你就放心的在外面工作嘛，衣服少穿一点就少穿一点嘛，心态平和比较重要。你现在就是有那么一点小心眼儿，觉得自己嫉妒他。明明我是在这个家里长大的，怎么感觉好像你是亲闺女一样？这说明你媳妇儿厉害，我觉得挺好的。对，你要珍惜这样的幸福生活，但是这媳妇儿啊，不能太厉害。所谓的我们成家以后就是一家人，万事都必须商量着来，不能太自我。你自己说辞职不干了就不干了，家庭就少了一份收入，那更多的压力就转嫁给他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任何事情都要和你先生商量，然后解决。孩子8个月了，并且已经断奶了，他已经不需要你24小时的陪护了。你出去工作，既能解决你们的经济问题的压力，也能让你们可以夫妻团圆，一家5口继续好好生活。祝你们幸福，百年好合。祝你和你婆婆越来越好，越来越漂亮，好吗？加油！重点是一个人养家养不养得起啊？把对方的人生都想得太轻松。你在小片里面说到一句话，说这个女方在家里面就享清福，这个肯定是不对的。你换一下，你带1天孩子试试，你就知道在家里面到底是怎么享清福的，加双引号的享清福啊。然后包括女生也是，你对她的关怀太少了，你只知道家里的经济负担都是她来承担的。你不知道他在工作的时候到底会遇到什么样的烦心事儿，然后你只要求他，你是家庭的一份子，你回到家就要洗碗、收拾家，然后做家务，你要体现你在家里面的这个责任和义务。可是，那你有想过他在单位去受的这些委屈和受的这些苦，你有给过他相应的关怀吗？所以他今天才会体现出这样一面，就一个受气包站在这儿，对吧？夫妻双方要有经济的共享、责任的共担、风险的共负。所以你现在要做的是想好未来出去再继续重新回到职场做什么。这3年你说为了陪伴孩子，但是当你再次重新回到职场那一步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。3年会甩你很远很远。所以我希望你在做全职妈妈的同时，脑子一定要保持清醒。祝你们幸福，谢谢。你刚才在说地位，什么是地位？地位可能从2个角度上来说可以衡量，一个是你权力有多大，在家里话语权有多大。你们就讨论一下这事儿就行了。一起进入抖音真情60秒。老公，就是今天听你说的这么多，我觉得自己也确实怀孕之后就比较顾及孩子，然后没有顾及你的感受。以后我会改吧。至于去找事做，真的我也该想想我自己的人生的，不能永远围着孩子转，也不能永远就是在家里偷懒。老婆也怪我，我应该多体谅你的。其实在家里也不容易，也挺辛苦的。以后我们就还是恩爱在一起，不吵不闹了，好不好？谢谢2位，请回吧。来，请关门，请开门。来，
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谢谢。好可爱哦。来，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，各位请见证。老婆，以前都怪我，没能更好的理解你。希望将来我们未来的几十年的日子里面，我们能够一起幸福快乐，永远的到老，好不好？好。祝你们幸福，请回，谢谢两位。